来，兄弟们，这个天气是越来越冷了，这个收入越来越少了。不瞒你们说，今年啊，我连暖气都没开，就是为了省那2000多的取暖费。但是有热心网友看不下去了，送了我这么一台取暖器，生怕我冻死，不能再上当了。那么今天咱们就来测评一下这款壁炉式取暖器。看一下它的取暖效果到底怎么样？来看一下，这就是粉丝送咱们的取暖炉，颜值呢还是挺高的，搭配了这么一个皮革的提手，拿着呢还是挺方便的。下面是出风口，这里是火焰装饰物，打开之后就有那种类似烧火的感觉，让你从这个视觉上感觉呢就好像很热。控制面板在取暖器的上方分别是开关机、风量大小、火焰装饰效果、定时、加减温度，支持米家 APP， 支持小爱同学控制，操作还挺方便。接下来咱们在这个高2.7米、长宽4米左右的卧室里试一下这个取暖器的效果。开机之后的这个18好像是它感应到的室内温度，但是咱们室内温度计呢大概是15.5度啊，不知道哪个更准确一点。现在的时间呢是8点38分，功率是2000瓦左右，出风口的温度能达到90多度。关灯看一下这个氛围灯啊，还是挺有感觉的。咱们运行一会儿，然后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啊。一开门能明显感觉到咱们这个屋子的温度上来了。看一下啊，现在是11点11分，温度呢是21.5度，2个半小时一共是升高了6度啊，一共用了1.5块的电费，2个半小时用了1.5块的电费，平均1个小时的话大概就是6毛，如果一天开10个小时的话大概就是6块钱，在我那个卧室用正好。像这个米家 APP 和小爱同学咱们就不测了啊，非常感谢在这个寒冷的冬天给我送来了温暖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